世事无常，手心的滚烫，后来一点点变凉，那些忙那些慌我体谅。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，我们憧憬展望，却难敌世事无常，眼底的光芒后来一层层消亡。这时光为了生活努力拼搏，苦点累点又能算什么？为了明天美好的生活，多少艰难苦楚都值得。为了生活努力拼搏，人海之中忙碌的穿梭，为了幸福和家更欢乐，再苦再累笑着诉说。